该的了。车站站长在值班。保安警察机动队党卫军少尉沙士。昨天晚上游击队袭击的时候，你干什么去了，中士？我没干什么。你向值班人员调查过吗？没有。我认为这不是我的职责。你这样做很对。我要问问他，不许任何人来打扰我，你懂吗？是，队长先生。多拿几只。哪儿搞的皮老特？借来的，和军装一起借的。这个人是谁？他是苏里。苏里。听说苏里常和瓦尔特在一起。好像是。他会来吗？可能。我非常想见瓦尔特。为什么？我要亲自告诉他对这次流血袭击的看法。我可以替你转告给他。请你替我转告瓦尔特，他犯了一个错误，不该炸毁那座铁路桥，付出了多么大的代价！盲目的行动，20个铁路工人呢？哼，死得毫无价值。这绝不是瓦尔特让这么干的。不是瓦尔特，是谁呢？谁？他正是我要追查的。你知道些什么？不知道。昨天晚上不是我值班。你们应该知道，布朗克斯。谁呢？奥布伦应该知道。他是那一段的养路工。啊？给他挂个电话。奥布伦，是你吗？是我。还有苹果吗？没有了，表哥。我要买5公斤苹果。真的没有了？对不起，全卖完了。他说什么？没有回答暗号。你是奥布伦吗？是我。跟我走，快！我们是警察局的，队长先生，他得留在这儿。我要带走。对不起，应该说是个错误。错误不在我们保安机关，犯错误是你们的习惯。我们是在执行命令。如果您愿意问一问，可以给比少上尉挂电话。谁等一等，把证件拿出来，快拿出来！走得太慢了，前面干什么？谁活着谁就看得见。瓦尔特常说这句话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告诉他的。你就告诉我这一句。苏里，瓦尔特什么样？没什么特别的。很漂亮吗？反正不是我这样，很精明。站住！下车！他要精明就不带你来干这个。他一定知道我很了不起。跟他说过吗？对不起，我忘了说了。我自己跟他说吧。好吗，苏里？这主意倒不错。起！开车！比拉特，你一定给我介绍瓦尔特。我答应你，祭司。别骗我。哎，快把枪准备好，注意。哎，停车！下来。把武器交出来，快点！为什么缴我们的枪啊？这是命令，可我们是司机啊。你就是将军也是一样。举手。喏，给你。身上有火柴、打火机吗？好，上车，走吧。起，开车。别把油打着！
气死！快进来！一直开到威谢格拉特。为什么不呢？我很长时间没去了。不用炸药能炸吗？谁活着谁就看得见。击死，保持严肃。比勒特，你答应我的事儿还没办呢。我是守信用的。别哄我了，我今天就要见到瓦尔特。这不是吗？就在眼前。哎，太有意思了！我来到萨拉热窝就寻找瓦尔特，可是找不到。现在我要离开了，总算知道了他。你说瓦尔特是谁？请告诉我他的真姓名。我会告诉你的。看这座城市，它就是瓦尔特。